吧。帕拉里那么久，你那么久，见你一面就能把你刻在心里头。每当夜深的时候，是想你的时候，我就那么期待着你给我的礼物。等你那么久，我想你那么久，不知何时才能把你拥在怀里头，期待着能和你一生长相守。你别笑，只想一生一世拥有着你的温柔。哎呦，你别笑。今天是那么等些，那会员跟会员是那么还等优惠过啊？不好意思，我们马老板会员一下的，但是我们跟那个性价比就随便还是高一些。是的，是的，记得我可以随便准备点快递吗？这边现在这边为你结算了啊。哎呀，你操蛋干不干？我有急事，晓得吗？这急事说这个的，我太没说的呀。哎，你去的个么个啦？后天马上出来，穿个棉袄，有没事看鸟啊？今天穿的我两个鸡只裤啦。今天爸爸你给我买大的，你这老大不认得呢。今天你给我再买个一个，那搞就不得的钱都那么低个啦。我真的要买个，回去自己做。啊？没搞呀，哎。好久没看到你了，邓哥。你要去丢了的椅子见面吗？邓哥那么晚你是很没意见，分手孤单你了。没想到才过了多久，你也没有一点口看到了。你这个有专车票中好了吗？神经病吧，我认得认得你啊！你认得我穿不个背？你别笑，不对了啦。妈，如果我们家没钱了，爸会把你卖掉还是把我卖掉？那肯定是卖你哟。我就知道你不值钱。我这么漂亮能不值钱吗？妈妈，爸经常不在家，你打扮给谁看呀？给别人看呗。你为什么要花半钱打扮给别人看呢？哎呦我的妈！我现在都花自己的钱了。好吧，你工作都没有奶奶钱。我刚找到一份工作。哦，在哪找的？难怪说话都有底气了。声音都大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一直有底气，好不好？
想当初比你爸优秀的我都没有心动，最终选择跟你爸爸在一起，你说这是为什么？他不看你呗。但是还有一说，你好，打扰一下。哎，你好，请问你是？我是你爸爸。啥？的员工。有什么事？我和你爸。啊？有人。你和我爸怎么了？打了三次。Oh no！ 打了三次什么？麻将。你有病吧？说话断断续续的。打了三次麻将才有了你。难道你是我亲？不是，是打了三次麻将才有了你的工作地址。哎呦你妈！你说话能不能一次性说完？你不累吗？听说你在找对象。对啊。我有一个女儿，小你五岁，你介意吗？只要她不介意，我没问题。那咱俩什么时候结婚？哪里？什么咱俩？不是你女儿吗？我是说我有个女儿小你五岁，你介意吗？没说让她跟你结婚。哎呦我去，你有病吧？你怎么那么老了？虽然我有点老，但你放心，我还能生。脑瓜子又蒙蒙的吧。哥，叫什么车啊？我都没经过。哎呀，他那个车哪有阿哥这个贵？他那个车顶多一万多块钱呢、啊，像隔壁老王开的那个一样，有两个门的，我们这个四个门，还有推拉门，对不对？你羡慕别人有什么用？真的是。哎，你要努力，你要奋斗，总有一天你能开上我阿哥这样的车的。哎，好好努力，加油！明年换个西个忙的，加油！你指定是有点毛病。你说你，爸，我昨天又跟你儿子揍了，给他打够呛。这么不抗揍吗？四十岁这么当打十年的，前两年我一天能扛三个揍，先晚上给我来个夜宵。当时他不服啊，我嘴巴都给他撤歪了。你两边撤呀、啊，他就不能歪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要不然我都不能揍他爸，他嘴太犟了。他以后再犟嘴，你就给他灌点辣椒水。我哈巴开过了。唔得。我身边真有重要资料件，我哈巴会能心动过。唔得。比如红酒提条资料直片到我身边，我哈巴该能爱唔爱过？唔得。今日他在，我做面包该能交往，平平爽到你食呢？哎，我已经能忍耐着了，唔怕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叮叮叮！好了好了，嗯，把菜好多只，嗯，就把这个马豆刷定底啊，芽菜洗好只，好点点，嗯，好好，好点，赶紧大锅弄来，来，来放点酱，喜欢一回家。就有暖洋洋的灯光在等待。那，嗯，刚才他这样，嗯，没弄，好看，好看。你抱着你了，抱着他，抱着你哈，抱。来，下给我哈，嗯。喂，妈，啊，他该给我一千两，反正你好放心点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姐姐，我买了点乐看厅了，好家伙，这还没满月就出来打工啊！算了，姐，起码姐夫给我买的剪刀棒挺好的，就是停。哎，李老师，我还买了个烧水神器，只要插上电源，水管就能发热，把水烧开特别方便。别发呆！我还买了电热水壶，这个肯定靠谱。看我造型谁哇塞！我还买了空气面包呢，卖家说了，这面包零糖零热量，特别健康。这卖家说了。删得我都不看眼。你说万一哪天有个女的夸给我500万，让我把你让给她，你说我咋整？你咋整啊？那我就说凭啥呀？哎呀，这是我媳妇儿，我感觉只有这么说，我才能多从她要点。你说她500万都花了，还差那点吗？你品。啊。
哎，你那个意思是不是我可以找一个有钱的小媳妇儿啊？那肯定不行啊！你看你咋又不行了呢？他要是愿意的话，我可以做小的。媳妇儿，要不说你格局大呢？毕竟也花钱了。